5、4、3、2、1。嗜血。你要觉得 DPS 损失大了，去右边出块监工。巴萨啊，放好啊！下一波小哥可以去右边打打监工啊，你拉过来一下，稍微往那边拉点，先把它炸掉。快躲开！当心！出了。往小山口炸弹，炸弹捡啊，左边的。姑姑好，飞掉。又有炸弹，又有炸弹了啊！赶紧过来捡。右边炸掉了。先点胖子。左边还没好啊。拍了给我牺牲。小怪太多了，注意一下。二支队准备。先把这个小怪清掉。给我警戒！抓好熊猫血。拉开，不然打不死。拉了，他不过来。我右边。别忘了啊，放好啊！先把小怪。我操！位置啊！刚说好叫你放好。先去过去破盾吧，过去准备过去破盾了。我没看到。开炸弹！我把监工朝过来了，准备去破盾吧。还有巴萨血。打断一下，有人在看我，打断一下我的队伍。打断一下这个。好了，骷髅，点骷髅。近战点那个儒家元素，远程点监工。好了，监工死了，点元素。当心！刀火者出来了，我拉了一只。近战远离一下，来，盾破了。近战位注意打断。5，好看人群。3、2。当心！第3。当心！5，好看人群。3、2、1。注意打断一下。还有个小火者，别拉在这里。把那个熔渣元素打，这会儿盾无所谓的，这会儿挡不了。把他拉过来，准备破盾。新一轮的召火者刷出来了。5，好看人群。3、2、1。先把召火者打了吧。当心！
打另外一个召唤者。你可以去那个什么召唤者，我来打就行了。去破破盾嘛，来破盾破盾应该可以。。野王野王战士的，过去。有激战士这个， 5，耶，淘汰人激群。战士这个，当心 OK，哦打骷髅打骷髅。近战准备走啊，盾破了啊，召唤者来了，我拉一个，当心2个都在我身上。我朝一个，别追。好了，我朝了。打快点，15秒。当心5秒，3、2、1，好，打掉。掉了，OK。过来清，把这2个保安和召唤者清掉。准备破盾，直接破盾去。哎，召唤者出来，先打召唤者吧，这轮比较快。一个点掉一个召唤者就行了。点骷髅了，好了，可以去破盾了。拍累的。是啊。拍你那个骷髅，来过来，打骷髅。当心提前走，好，破了。当心5，淘汰人群。姑姑离开人群啊，召唤者出来了，召唤者出来了。当心把保安拉掉，去3。当心走去打召唤者， 5，淘汰人群。注意被点名的出人群。当心新一轮召唤者出来了，有谁能去把那个咕咕 bomb 占附一下的？当心打一个召唤者，然后再打掉这个骷髅快点。抬团水吧，抬团水吧。当心注意交自保啊！重加开一下。骷髅，这谁啊？我的，稍微过来一下。啊，算，打这个肖申克这个，去破盾就行了，破盾就行了。输出的水。来打破盾啊！破盾了。我的血，召唤者出来了，我拉了一个，你跟前有一个。我拉了另外一个，没事，我拉好了。淘汰姑姑的血，来加把油啊，把他打掉。当心还有10秒，当心3阶段准备。啊，很好。打掉。来，你来拉 boss，当心准备群奔加灵狐到这个角落，没有微给自己标记，远程跟大饼战，不要远程 A 啊大饼。灵狐，注意不行，课堂自己没人课堂，没血的课堂。当心先把这个保安和召唤者清掉，我不要骷髅了。先出人权，被标记出人权。给我个牺牲，熊猫先，我朝了，先打掉这。先点小怪，当心远程看好骷髅，不是看好这个大饼，跟着大饼走。遗忘狗警戒，等我朝了啊，朝吧。我朝了。当心嗜血15秒准备。当心
来动，鸡带快点。注意不要 A 啊！我嘲讽了。注意烧好熊猫和鹅血。来动远程。再动，再往后拉吧。动快点，动快点，他们后面已经没地方了。啊，我准备嘲讽了啊！麦子给我个压制，有了。不要 A 小怪啊！近战。嘲讽了。上好1K 啊，他只当前提。来，阿卡你自己别去吧。动快点去。又没事。来，飞头快走了，中融化了。看一下我的血，5秒后我要嘲讽了，来嘲讽了，抓好我。守护之魂给我。来，先别急着走了，远程来月亮帮助这个位置，再多放2个。我超了。来斩掉他。哎呀，终于出战连萨了！我操！我又没有4T 事情，我操！